挑战每天学会一个家电维修技巧。今天我们来学微波炉维修。微波炉如果不通电，直接更换这个主板就可以了。如果微波炉频繁炸保险丝，我们直接检查更换它的门开关，还有它的高压电容是否击穿。微波炉如果出现噪音大、不加热，甚至加热慢，我们直接更换磁控管，还有这个高压二极管就可以了。如果微波炉出现加热几秒钟，它就自动停止了，我们直接把这个风扇电机更换掉就可以了。如果微波炉加热的时候灯不亮了，你就直接把这个灯泡换掉就可以了。